多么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吉三。那我们今天来看这一个是于昨天正式出货的假面骑士 Saber DX 火焰剑烈火的声音升级版。那昨天出货，部长原来以为实际拿到手的话还会再晚个几天，但没想到今天一大早就直接寄过来了，所以我们今天正好来看一下。那产品的包装盒呢非常简单，因为本身就只有一把剑嘛，所以是个比较狭长的一个盒子。正面产品照，然后反面的话就是我们 Saber 的一个全身像啊。那今天我们评测主要就集中在来听这个音效追加的有哪些啊，所以我们赶紧打开包装看一下里面本体表现究竟如何。那套装内容也非常简单，首先就是这个声音升级版的火焰剑烈火本体，然后以及这个大卡嵌小卡设计的这个 SD 卡，上面还有个 Saber 的一个 logo 在上面，整体的话就只有这两样东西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本体，这本体的话其实说白了就是 DX 圣剑嘛，跟之前发售的话在外观上基本没有任何区别啊。那唯一有区别的这个就是我们一般拿来做评测用这个普通的这个圣剑。结构上的区别就唯一就是在这个卡槽读取位置，这次是把这个口就直接开出来了，并没有一个外观有什么遮挡的一个位置，就直接就是开出来这样子的一个结构。其他的话两者是几乎没有任何区别的。然后最后的话还有关于这一个火焰剑纹章的这个区别。那在之前这一个的话，一般的 DX 玩具用的是全透明零件，可以看到整体通透感的话，部长其实还是蛮喜欢的。那这一次的话，官方是给这一个纹章部分做了一次重涂装，可以看到那除了当中部分基本上没有改啊，改的话就只有这两边火焰部分的话做了一部分金属色涂装，来增强它的一个厚重感啊，个人感觉还行吧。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其他的话就基本上没什么了。OK， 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玩法。在看之前，我们先来听一下这把剑的启动音效啊。这把剑启动音效还是有点特殊的，可以听一下。一个特殊的音效，火焰剑烈火一个声音升级版的一个特殊音效。然后大家可能比较在意和原来这一个圣剑他们喇叭有没有做什么优化的，听一下啊。这个是声音升级版的，老版的可以听到这个喇叭这边的话是基本是没有任何区别的，这个原喇叭这边是没有做任何改善的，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那然后我们对这个圣剑进行一下一个数据更新。那这个数据包呢，部长刚才已经从官网上已经下下来了。这张小卡的容量的话是只有1G 大小，然后这次版本是更新到 1.0 容量是只有2兆，所以容量并不是太大。那更新方法，首先我们先要把这把声音升级版圣剑电源先把它关掉，关掉之后把这个卡插到对应的这个卡槽读取位置。然后在这个状态下，我们在电源启动的话，那 OK， 我们已经完成了这个数据更新了，然后我们接着再把这个电源关掉，关了之后把这张卡给拔出来，然后就可以正常的玩耍了啊。那我们来听一下这个火焰剑烈火当中究竟追加了哪些音效。首先是这个斩击模式下的话，这是这4种语气词的一个循环啊。还是比较有代入感的。那另外在这个单键情况下，长按这个按钮 1.5 秒以上，接着再按 1.5 秒。这个的话就是长按状态下的话是这2种台词的一个循环啊。然后在未变身情况纳刀情况下又有一堆台词，我们来听一下。
力をすでに持っていた。ケント、リンタロウ、レン、信頼できる仲間たちの力だ。俺たち3人、お互いを信じ助け合う。仲間として、友人として、それが俺たちの物語になる。ケントの悩みも、俺たちの物語だ。物語の結末は、俺たちが決める。那在未变身纳刀情况下，音效的话就是以上音效几种循环啊，可以啊，感觉这个代入感还是非常强的啊，有这个主角各种台词啊，可以回想起之前过往几集的一个名场面啊，可以，还是不错的。那然后是变身时的音效追加。哎，这个多了一句变身台词之后，这立马这个代入感觉就不一样了，然后是2种必杀，首先是一侧斩，哎，火焰十字斩啊，然后是一侧击。在这个必杀音效上的话，虽然没有改变啊，只是在当中新追加了一个台词啊，不过感觉代入感确实还好啊，那接着是这个勇气之龙、刺猬以及彼得潘在这3本进行一个3侧变身情况下一个3侧击的一个必杀。哎，这个火龙怒发天的一个音效啊。那然后是勇气之龙以及这个飓风烈焰这2侧实现了一个2侧斩的一个必杀。那然后是在这2本基础上再追加小猪3兄弟所发动的一个3侧斩的一个音效，一起来说。最后呢，就是和这个火焰之龙、不来梅音乐队的这2本所发动一个2侧斩的音效。OK， 那以上就是在火焰剑模式下所发动的所有的一个音效演出啊，应该现在是版本只更新 1.02， 估计在之后 1.03、1.04 的话，应该还会有更多一个追加，好吧？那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个水世界流水啊，同样斩基因的话，一共是4种追加音效。这4种音效一个循环还是比较短促的。这样子一个感觉。然后和刚才火焰剑一样，在未变身纳刀情况下的一个音效。
啊，那就是以上这个音效的一个循环。可以发现，在上周播送的最新话当中，本次这个音效当中是收录了2句啊。那希望轮太郎不要有事啊，好吧？这样子个感觉。OK， 我们来进行一个变身操作。哎，那也是追加轮太郎的一个变身的一句台词啊。然后跟刚才一样，在拔刀状态下，这个按钮长按 1.5 秒以上的话，然后哎，这就是长按的话追加了3种音效。那再听一下追加必杀台词啊，首先是这一个狮子战记状态下的一个一侧击。这个 Leo Cascade 这个狮子座瀑布追加了这么一个音效。那关于这一个必杀呢，实际上你在插了彼得潘之后啊，同样也是可以发动同样的一个必杀的。另外还多追加一句台词还是可以的。那然后是这一个狮子战记的一侧斩。Hydro Stream。那最后呢是这一个流水3侧时所发动的一个3侧斩的一个音效啊。关于流水剑的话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追加音效。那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雷鸣剑黄雷啊，同样是在斩击模式下追加音效4种。哎，这4种的一个循环啊。然后在纳刀情况下追加音效是3种。这最后一句台词可以啊。然后变身追加音效。哎，这一个也是同样追加了邪人的一句变身啊。然后同样的在拔刀状态下长按 1.5 秒以上。追加这3种音效啊。那然后再听一下这个追加必杀台词啊，同样也是4种。首先是这个阿朗基娜的这个一侧击。其实部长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这一招的音效的。然后是这个阿朗基的一侧斩。
那然后是这个阿浪纪呢和刺猬形成了一个二侧斩的一个音效啊。那最后呢，就是在追加这一个地狱三头犬形成这个黄雷三侧之后所发动的一个三侧斩的一个必杀。那 OK 啊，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火焰剑烈火这个音效升级版所目前 1.02 版本所追加一个全部的一个音效展示啊。全部把玩下来的话，个人感觉还行吧。因为目前就 SABA 所放送这个集数并不是太多，因为官方之后也说应该是会每周啊都会有陆续追加，好吧。所以个人感觉伴随着每周放送的话，个人还是会有点小期待的。这样一把圣剑售价的话是8800日元，不知道屏幕前的你感觉如何啊？那今后评测的话，部长应该都会主要用到这一把圣剑来进行评测啊。那空下来那一把的话，就主要作为自己平常的一个日常的一个把玩来使用了，好吧？那 OK， 感谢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3，下期节目再见，拜拜。